美国长期反复翻炒中国外控威胁论，污蔑抹黑中国，不过是为了自身扩张外控军力，维持军事霸权，寻找借口而已。事实上，美国公开将外控界定为作战疆域，大力发展外控军事能力，挑动大国对抗，是外控军事化战场化的最大推手和外控安全的最大威胁。美国长期滥用空间技术，恶意跟踪并危险抵近别国航天器，增加了外控物体碰撞风险，是严重不负责任的行为。中国坚持和平利用外控，反对外控军备竞赛，致力于推动国际社会谈判达成外控军控法律文书，以法律手段维护外控和平与安全。我们再次敦促美方停止散播不实言论，停止在外空扩军备战的行为，真正承担起应有的责任。